直到上辈子因为被婆婆逼疯，我亲手摔了自己的孩子，被众多网友网暴致死过后，我才知道自始至终我的整个婚姻就是一个巨大的谎言。前有扮猪吃老虎的丈夫，每个月在我面前装穷的同时，还暗自掏腰包给白月光十几万的零花钱。后有尖酸刻薄的婆婆，不知听了谁的谎话，执意认为我儿子不是她的亲孙子。可怜我还一直傻傻被蒙在鼓里，为了维持自己这可笑的一而再再而三压低自己的底线不说，最后还为此丢了自己的性命。重活一次，我本想甩下离婚协议书，带着儿子彻底远离这一家子人，但没想一直善于伪装的丈夫却在此撕破脸脸，直接一把挡在我跟前。不行，我不同意离婚。大家好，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直到听到张凯说出这一句话，我那一直紧绷的神情莫名松了下来。这不是你同不同意就行的事，反正你家也从没把我当成一家人，离了婚对我们两个都有好处。我依旧把离婚协议书摆在张凯跟前，最后一页女方那边早已签上了我的名字。自昨天睁眼发现我竟然重活一世后，我便一直想要结束和张凯之间的孽缘。前世被逼疯的感觉历历在目，儿子坠楼后的啼哭声也似乎还在耳边。面对造成这一结局的罪魁祸首之一张凯，我现如今没狠狠给他来几个大嘴巴子就已经是不错了。我都说了不可能离婚，你是听不懂还是怎么回事？张凯突然暴怒，连带着将桌上放置的离婚协议书撕了个稀巴烂。他一贯如此，遇到不合自己心意的事便会这般怒气中烧。怒火中烧过后，又声泪俱下跟我道着歉，口口声声诉说着自己在外的辛劳，最终以我心疼他，给他转了一笔又一笔的钱落下帷幕。也不知道是不是这类型的事发生的多了，张凯便以为自己就此拿捏住了我的命脉，肆无忌惮一个劲挑战着我的底线。你撕了也没用，这婚我离定了。我又从一旁的抽屉拿出一份，抽屉里放的都是我连夜打印出来后并已经一一签字的离婚协议书。张凯不知道是不是看清了抽屉里放置的东西，脸一下更黑了。你别忘了，然然还刚读幼儿园，咱们离婚了对他没好处。你现在说要跟我离婚，不怕对孩子有什么影响吗？或许张凯当真是气急了，直接搬出孩子，试图让我收回今晚的决定。殊不知就是因为孩子，我才更坚定了我今晚的打算。别跟我扯孩子，你自己在外面做了什么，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怎么还好意思提孩子的？最终张凯还是没有签下那所谓的离婚协议书。我最后说出的那一番话虽说有些震慑住了他，但他却依旧神色不变，执意不承认自己做了什么对不起我的事。按照上一世的发展来看，此时的张凯也只是刚与他的白月光重逢不久，一些实质性的进展也还没有发生。若是我明目张胆撕破脸，挑明自己已经知道张凯和白月光之间的关系，按照张凯的性子，他指定会想出其他理由来搪塞，顺带还会说一些听着极为痛心的话语来让我心怀愧疚。毕竟这种事他之前也不是没有做过。和张凯谈了离婚没2天，儿子然然便被乡下的婆婆送了回来。在看到然然花着大白脸，一脸忐忑望着我的那一刻，我脑中突然又回想起了上一世他最终抱着我手臂哭着喊妈妈的样子。
当时的我被张凯母子逼得精神癫狂，对外界一切都视为自己的妨碍，所以才会误打误撞下伤到了自己的亲生孩子。妈妈！在张凯的示意下，然然怯生生地叫了我一声，语气明显带着些许小心翼翼。自然然出生之后，婆婆便借着自己不愿进城居住，但又舍不得自己的宝贝孙子为由，要求然然每一年都要回老家跟他居住一段时间，美其名曰加固一下他们祖孙俩的感情。也不知道是不是在祖母俩加固感情的时候，婆婆在然然耳边说了什么见不得人的话。每次然然在回了老家过后，重新回到我身旁时，她望着我的眼总是带着一丝惧意。怎么就回几天，奶奶家就不认识妈妈了？快来妈妈这里！我强压着心中的恨意，努力扯着笑想要抱一抱然然。自重生之后，每隔午夜梦回之时，我老是能够梦见然然当初在我面前惨死的场景。我恨张凯一家人，恨他们心思歹毒，精心布下了这么一场大局。但同时，我也更恨我自己，恨自己没能坚守住心中的防线，做出伤害然然的举动。在张凯的授意下，然然最终来到我跟前，抱了抱我。虽然对他为什么会这么听张凯的话感到十分疑惑，但现如今的我已然顾不了这么多，用尽全力，好像要把然然融进自己的怀中。没过多久，婆婆倒是率先出声，打断了我们母子之间的重聚。行啦，又不是没见过，这么黏糊算怎么回事？劳累一天了，我都饿了好久了。张凯媳妇，你还是赶紧做点吃的给我们吧。婆婆依旧难改之前的老毛病，一见面便迫不及待地想要指使我去做各种各样的事。回想上辈子被她万般刁难之后，最终还是得落了个不守妇道、不尊重长辈的骂名。我索性也什么都不装了，你又不是不会煮，自己肚子饿了叫我去煮算怎么回事？因为我突然忤逆婆婆的指令，婆婆气得一连几天都没给我一个好脸色看，同上辈子一样。这次她将然然送回家之后，便借口说自己已然到了晚年，应当和孩子同住，享点晚年之乐。对于她这般说辞，张凯自然没有任何异议。忙前忙后好一阵捯饬过后，婆婆算是正式在我们家住下了。原以为事情到了这地步，张凯在另一边也应当开始和自己的白月光再续前缘。没曾想，一连过了好几天，张凯却依旧公司和家2点1线的跑，甚至有些时候还会主动去接然然上下学、补习班接送什么的。对于一开始时候我提出的那有关于离婚的话，张凯全然当没发生过。我再说一次，把离婚协议书签了吧，我不是在跟你开玩笑。在我又一次掏出已经签署好的离婚协议书递到张凯跟前时，张凯的脸色骤然间有了变化。一直逃避没有用，我终究是要和你离婚的。虽然这一段时间来，张凯确实是没有像上一辈子那般时不时出门偷偷约会自己的白月光，和白月光一起在背后偷偷算计着我的财产，但上一世最终的结局实在过于痛心，我已经没有办法说服自己再继续和眼前的人一同生活下去。我不签，你死了这条心吧。张凯一如既往表明自己的立场，语气坚定的，似乎上辈子对我做的那些破事不是他做的一般。因为重生归来后，我明确表明了自己的立场。张凯虽说暂时不同意离婚的事，但他对此也没有任何法子。我们俩因为这事闹得2人分房居住后，也曾被婆婆在一次偶然早起后撞破。
不明真相的他下意识又开始庇佑起了自己的亲儿子。寻常在家明里暗里的都在责怪着我不该这般意气用事，对于他这般，我倒也懒得跟他计较太多，索性加大工作剂量后，天天像是不要命了一般为自己的未来拼搏着。就在我又一天上班，照例打开自己的电脑准备工作时，我突然发现自己竟拿错了张凯的电脑。电脑挂着的微信置顶赫然显示的是一个陌生女人的名字——白莲。张凯的少年白月光。这一突然间的发现是我万万没想到的。另一头的张凯似乎也还没意识到自己拿错了电脑。微信上的聊天一直在同步更新着。昨天的事，谢谢你哈，要不是你的话，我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办呢。小事，以后再有这种事，你直接叫我就成。毕竟大半夜的，如果叫其他人也不安全。你人真好，你老婆嫁给你真是她的福气。嗨，小事一桩，就算是不在张凯身边，光看这一句话，我都能想象出来张凯此时会是多么的得意。不由分说，我直接一一拍下了张凯和白莲的聊天记录。在张凯的文件传播助手那里，我还找到了白莲的微博号。张凯还着重在那条消息后面备注了重要2字，看来他依旧如上一辈子那般死性不改，对自己的白月光念念不忘。这段时间来，在我跟前所谓的不想离婚，整日上演居家好老公好爸爸什么的，都是骗人的。正当我满心疑惑，想不通这辈子的张凯为何会这般偷偷摸摸实施，不敢和我正面对抗时，另一头的张凯手指一撇，又重新滑到了自己好兄弟林旭那的聊天页面。我前段时间让你打听的是有着落没有？林夕他们公司究竟有没有决定派遣他前往总公司学习几天？张凯一句话问出，连带着偷窥的我心也突然慢了一拍。前往总公司学习，张凯打听这件事干什么？因为重生归来后依旧带着上一世的记忆，这段时间来公司确实是有意无意的在我面前提及过想要让我去总公司学习一下的话语，毕竟这也是事关自己未来发展。我决定在公司给我短暂思考时间过后，便同意公司这项指令。至始至终，这件事上我都没有和张凯提及过，也没有在他面前说起任何有关自己工作的事。为什么张凯会在突然之间对这件事感到好奇了？不是大哥，我是在林夕隔壁公司上班没错，但这种事我也不是1天2天就能给你打听清楚的呀。更何况你和林夕不是2口子吗？这种事你随便问他不就好了？至于让我专门去偷偷打听吗？短短2句话足以看出林旭在这件事上确实是带着十分的不理解，也不知道是不是面对自己的好兄弟，任何事都不需要有再多隐瞒了。在短暂安静过后，张凯便把我前段时间怎么突然改变性子要跟他离婚的事一一说给了林旭听。他这突然莫名其妙的要提出离婚去总公司学习的苗头也突然冒出，我怀疑他这2件事之间有什么必然的联系。该说不说，张凯也算是有点脑子，但不多。先不说我即将要去总公司学习的事，他是从何处听说的？单从我要去学习的事，就能联想到我跟他提离婚。他终究还是没能学会在自己身上找原因。或许也不是，你回家后也可以多关注嫂子，看看是不是什么其他的原因导致他变成现如今这种情况。要不行，就是你自己好好想想，是不是做了啥对不起嫂子的事，还被他发现了。不然离婚这种大事，
她不可能突然之间提出，并且一直坚持想要离婚的。事实证明，林旭比张凯有脑子许多。三言两语间，他便琢磨出了我这次突然提出离婚的重点。看破不说破，只等张凯自己领会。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林旭的这一番话，张凯终于发现了自己电脑拿错了的事。没过多久，我这边电脑显示微信退出，张凯的一则电话也随之打了过来。喂，老婆，你是不是电脑拿错了呀？电话接通后，张凯显得有些小心翼翼。一改方才在微信上和好友谈天阔地的他，这番反应总会让人更加察觉到有丝不对劲。为了不提前打草惊蛇，我也只能假装突然发现这一件事。张凯听后语气明显有些急了，你现在才发现，应该是还没有打开电脑开始工作吧？我现在马上把电脑给你送过去。看得出来，张凯确实是十分紧张，我会发现白莲的存在。若不是刚刚亲眼目睹了他和白莲之间的聊天记录，我还真不知道他竟在和我分房睡的同时，大晚上千里迢迢的去帮另一个女人处理他那边的事。电话挂断之后，没过多久，张凯便来到了我公司楼下。除了应该换回来的电脑之外，他还十分贴心地给我带来了一杯咖啡。工作这么忙，肯定没时间来杯咖啡吧？给你带了你最喜欢的那一款。虽然强迫自己假装镇定，但张凯那勉强扯出的微笑还是出卖了他。照刚刚他一不小心暴露出来的聊天看来，其中的内容倒不是什么大事。我若是当真看到想要对此深究，张凯那应当也能想出其余的法子来搪塞我，理由永远是那么的正大光明。可惜百密一疏，张凯不该把白莲设置成微信置顶，而且还是只有白莲一人的微信置顶。确实是，不然也不会等到你打来电话后才发现电脑拿错了。我接过电脑和咖啡，象征性地说了这么一句体面的话。对面的张凯听闻后，肉眼可见地松了口气。自发现张凯背地里一如上辈子那样偷偷联系着白月光、白莲之后，我心态便也开始随之有所变化。也不知张凯背地里究竟在打着什么坏主意。明明和白月光联系越发密切的同时，也依旧在抗拒着我提出的离婚请求。为了达到自己最终的目的，我本想私下偷偷找人收集着张凯出轨的证据，却不想在我即将要布下大网的同时，然那却突然出事了。接到保姆王姐打给我的电话后，我马不停蹄地赶往她所说的那家医院。据王姐所说，然在今晚吃完饭后便上吐下泻，小脸苍白的，似乎是被人下了什么毒。在刚听到王姐这般描述时，我脑中第一个想到的便是一同住在同个屋檐下的婆婆。这段时间，我忙着和张凯解决离婚的事，与婆婆那边的恩怨也暂且被搁置。现如今，我还没找她算账呢，她竟已经开始对然下手了吗？等我赶到医院过后，医生已经给然做了全身检查，初步诊断是急性胃肠炎，应该是吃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引起的。对于这个结果，婆婆立即将所有的过错全都推脱到了保姆王姐身上，一口一个想要害她孙子、断她家血脉的大锅，逼得王姐一个措手不及。林小姐，我没有做这种事，我一直都是把然当成自己的亲孙子啊，我怎么可能做出伤害小孩子的事？不是我干的，你要相信我呀！因为婆婆率先当场破口大骂，王姐也被迫在医院开始着急自证清白。
或许是两人之间的争论声音实在是太大，医院来往不少人已经开始注意到了我们这边的动静。三五步一回头，眼中满是疑惑。好了，都别吵了，这种事回家说。为了顾及颜面，我直接大喝一声，打断了两人之间的争论。婆婆对此明显还感到一丝不服，冷哼一声，竟直接率先出了医院的门，全然不顾身后依旧有些病怏怏的冉冉。一直到我把冉冉安顿好，该做的检查都做了，该吃的药也吃了之后，再次返回家中时，张凯竟也跟着一同坐在客厅，母子俩冷着一张脸，明显是等着我回来。早就知道那个王姐不靠谱，要我说这次过后直接把人家辞了行了，反正我也在这住着，真搞不懂你还多请一个人照顾冉冉干什么。或许是见到王姐并没有跟着我一起回来，婆婆再度开始了自己冷嘲热讽的行为。自上次把冉冉接回家后，我便以不忍心婆婆太过劳累为由，高薪聘请了王姐来专门照顾冉冉。一开始，婆婆对于这件事还抱着无关紧要的态度，天天瞧着王姐在家和冉冉亲热时，也只是会莫名其妙说出几句嘲讽的话语。但在后面她得知了我聘请王姐的工资达到了5位数时，婆婆便开始有些坐不住了。还给人家开这么高的工资，开这么高的工资完以后，还不是会害冉冉？要我说，还不如把那一笔钱给我，我这个亲奶奶来照顾，岂不是更好？说了这么多，婆婆终于说到了这件事的重点。虽然每个月我给她的生活费也不是很少，但人的贪念毕竟是无止境的。在知道我和张凯这个小家每个月还要给外人这么高一笔钱后，他自然是坐不住了。就是你每个月请王妈花了这么多的钱，现在冉冉年纪小就已经这样了，长大后该怎么办？张凯一如既往跟他妈妈处在同一阵线中，对于我高薪聘请王姐这件事也表露出了自己的不满。虽说你那工作确实是每个月赚了很多钱，但我们也要为未来考虑啊，是吧？冉冉长大后哪个地方不花钱的？见到我没动静，张凯继续开启了自己的爹系说教。要不是我暗中请的人告诉我，张凯每个月还给他的白月光大几万大几万的花钱，我还当真会以为他说出这一番话是真的在为冉冉的未来所考虑，为冉冉着想。你要不给一下冉冉这个月的花销钱，毕竟就算不给冉冉请保姆，他那些吃穿用度哪一个不需要钱？你身为冉冉的亲生父亲，怎么着都得一丝一丝吧？你也用不好意思月月都是我这个妈妈出钱的吧？果不其然，在听到我说完这一番话后，张凯脸色已肉眼可见的有了些许的变化。最近公司经营不善，好几个月都没能按时发工资给员工了。等到我发了工资，肯定会给你的。你着什么急呀？跟上辈子一样。张凯又借口公司问题，以衬托出自己的有心无力。上辈子我爱他，满心想的都是怎么维持好当前自己的小家，所以在听到张凯这般满是漏洞的借口时，我也并未对此有任何怀疑，甚至有些时候还担心张凯会不会因为公司这一举动而身上没钱，时不时打钱暗中接济他。但我听小李说，你们公司上个月才刚签了一笔大单，好像还是你们组签下的。既然是大单，奖金应该发了不少吧？怎么都过了这么久了，你都没提起这件事呢？这一事我并没有选择忽略，而是直接应对。面前张凯的脸色又随之变了一遭。你去问了小李，你在怀疑我？
你不信任我了？一连三问凸显出张凯的无措与恐慌。虽然他什么都没说，但我也知道他身上的钱都花在了哪里。事情的最后以张凯的暴怒而告终。因为我的突然发问，张凯发了好大一通脾气过后，便直接摔门而出。婆婆明显没看出里面的不对劲，执意要将整件事的过错堆到我身上。今天是吃错了什么药，变得这么咄咄逼人？小凯每天为了养活你们这个小家，他在外拼命工作容易吗？你是存心想要让你们这个小家不得安生啊！婆婆自以为自己身为长辈，多少能够指责我几句，一时间口无遮拦，说了很多重话。趁着她没反应过来，我直接将拷贝出来的监控视频甩到了桌子上。视频里显示的画面正是婆婆趁着我和保姆王姐不在的时候，偷偷买了许多不知道从哪里生产的小零食，哄骗然然吃下。自己的亲孙子都下得去手，到底是谁不想让我们这个小家安生？那晚谈话不欢而散过后，婆婆和张凯两人跟我之间的关系也越发诡异了起来。各自心怀鬼胎之下，往往都是暴风雨来临前的宁静。也不知道是不是张凯意识到了我的不对，想要试图洗去我对他的怀疑。没过几天后，我手机上便收到了一笔2万多的转账，上面还精细的备注那是给然然的生活费。据我所知，他给白莲买包的钱都不止2万块了，对待自己的儿子竟然也这么小气。我一下也不知道该说张凯什么好。在王姐的陪伴下，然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开始恢复了不少。也不知道是不是然然自己也明白，这段时间上吐下泻是奶奶给自己吃的东西所导致的。出院以来，她和婆婆亲热的次数明显少了起来，和王姐的关系倒是比之前亲近了不少。我不疑有她只当是然然有了自己的小心思，下意识的就去贴近对自己好的人。给王姐的薪资待遇也比之前好了许多。若不是张凯一直不肯答应签下离婚协议书，我都觉得这辈子能够过上现如今这般生活已然足矣。在公司的安排下，我去总公司学习了好几天，回来时一如上辈子那般，公司给我升了职加了薪。情场失意，职场得意这一句话在我身上体现得淋漓尽致。为了庆祝我获得新职位，我特地请了全公司的人一起吃顿饭。不少人对我万般吹捧，直言我生来就是能做大事的人。和睦的家庭以及蒸蒸日上的事业，足以看出我的人生有多么的完美。对于他们这般阿谀奉承，我也只是笑笑不说话，转头倒了一杯酒，招呼着众人一起把酒言欢。今天大家都不醉不归时，餐厅突然走进2道身影，让我一下支棱在原地。万万没想到，我竟然会在这么重要的场合以及这么重要的一天，在餐厅遇到了偷偷约会的张凯以及白莲2人。或许是餐厅本身人多，张凯和白莲并未能够及时发现我的身影。贴心的张凯还细心关注到白莲穿着白裙子，对于一些吃食来说并不方便。转头问服务员拿来一张毛巾后，又对着他昔日的白月光悉心照料。如此深情的一幕，在我看来只觉得是恶心无比。因为我不常在工作用的微信号发表自己私下的生活碎片，一同聚会的同事并未能够认出距离他们不过2桌人远的那一对郎才女貌，其中之一是我名义上的丈夫。聚会过后，当晚我洗漱完毕，换上睡衣后，便一直在房间内静静等着门外的动静。
在半夜2点多的时候，房门口处终于传来了一阵小心翼翼的开门声。哄完一个女人过后，又马不停蹄地回到自己原有的家。该说不说，这时间管理算是被张凯玩得明明白白的了。等了好一阵后，门外终于才又响起了一丝动静。张凯断断续续地和人讲着话，内容倒是因为有门的隔音后没能太听清是什么。我也想你，没有办法，你给我一点时间嘛，乖呀，带你去买你喜欢的。我讨厌，你不是就喜欢我这种吗？放心，都睡了，以后有机会。虽然内容没听清多少，但单从我断断续续听下来的话语看来，张凯这是和情人短暂分别过后，又赶忙迫不及待地煲起电话粥，以加深两人之间的感情。趁着张凯不注意，我偷偷将房间门打开了一小缝，他和白莲之间的谈话也随之精确无比地传入了我的耳中。嗨，这不是为了他的钱吗？你再忍忍，毕竟是升了官，薪资比之前的还要翻1倍。过段时间再和他离婚，我可以分到更多的钱呢。不知是对面的白莲又说了什么话，张凯脸色一变，连连给他画起了他和我离婚之后的大饼。也正是因为这一张大饼，让我终于明白了为什么张凯会去打听我是不是要去总公司学习。为什么直到现在为止，张凯都依旧不愿在离婚协议书上签字？没有丝毫犹豫，我直接把张凯当晚和白莲之间的谈话给录了下来。本想着这辈子重活一世，自己带着儿子远离张凯这一对丧心病狂的母子就好，其余的事自己再慢慢想办法折磨。却不想张凯依旧是贼心不改，暗中和自己的白月光勾搭不说，还执意要盯上我的那点资产。因为上一次一不小心拿错了张凯的电脑，偶然间得到白莲微博号一事，我特地关注了白莲的微博。整日上班没事干的时候，就喜欢滑着手机偷窥他用着张凯的钱财包装出的完美人生。今天天气不错，出来晒晒太阳吧。配图是白莲身穿白色比基尼，站在海滩上背对着镜头的一幕，只是随口说了一句想吃，下一秒就吃到了梦寐以求的牛排。果然想做什么就有什么，是当代的神。配图是白莲对着牛排自拍，对面还坐着一个西装革履，只露出2只手的男人，又一次全款拿下。我可真是太喜欢包包的味道了。配图是某时尚品牌的最新款包包，因为不停在自己的微博中凹人设，不知不觉间白莲已经积攒了不少的粉丝量。他几乎是一天一更，每条微博下都有许多不明真相的粉丝在纷纷留言打卡。姐姐不仅这么美，还这么有钱，这让我这又穷又丑的人该怎么办呢？我也喜欢包包的味道，可惜每月赚到的钱都不够买一个包包。姐姐在和谁吃牛排呀？是姐夫吗？虽然没露脸，但莫名觉得有些帅气。姐姐身材真好，简直就是我理想中的完美身材。或许是追捧的人过多，白莲在自己的评论区里留言的次数也越发的频繁。在一些夸赞她的话术下，白莲会礼貌性地进行回应，而在面对别人询问的有关自己情感方面的事时，她又会模棱两可地卖着关子。嘘，这种事可不能聊，某些人看到的话会生气的。话语的最后，白莲还配上了一个可爱的表情。不少粉丝因为她这一举动而再度变得有些疯狂。面对白莲这般在意自己的网上人设，我冷笑一声后，直接在微博上注册了一个小号，学着白莲的模样一天一更。
断断续续的在微博上更新着自己和张凯母子之间的恩怨，以及白莲的加入。为了不让张凯等人更为快速地察觉出不对，我在编写的途中还用了化名以及一些其余的表述所代替。更新1周多之后，浏览量开始上来了，最新一条底下还突然冒出了一句新的评论：我怎么觉得这故事中的女二有些熟悉呢？因为久久等不到张凯自己签下离婚协议书，我把张凯告上了法庭。通过我递交给律师的一系列证据来看，这场判决张凯必定是必输无疑的。婆婆在听说了这件事之后，也曾赶来试图劝说我稍微冷静冷静，却不想在她还未成功将我说服之时，她便直接被警察给带走了。她以为我只是在客厅装置了监控摄像头，摄像头的范围最多也只能是拍摄到厨房的餐桌。可令她万万没想到的是，我在整个家360度无死角都装上了监控摄像头，其目的就是想要预防上次的事件再度发生。也正是因为我这一举动，我看到了婆婆长时间趁着我不在的时候，偷偷拧冉冉的胳膊，或者对冉冉拳打脚踢，非打即骂的。完以后还给冉冉准备了长衣长袖，目的是用来掩盖住自己在冉冉手臂上弄出的伤。趁着婆婆被人抓走的间隙，王姐也随之在我这边打听了一下为什么婆婆会被抓进警察局的事。我本也没想瞒着她，索性将监控画面拍摄到的又一一给了王姐看。这件事我其实很早就发现了，只是我一个外人也不太好管你们家的家事，现在被发现了也好，至少冉冉再也不用顶着大太阳时因为自己身上的穿着而受到他人的嘲笑了。王姐的话如同真言一般在我脑中回荡，这一段时间来冉冉的一些异常举动也似乎在这时候有了解释。因为我的证据准备较为充分，法官判定了我和张凯之间确实也符合离婚的要求。也不知道张凯究竟是有多大的脸，到目前为止依旧觉得我做出这一系列行为简直就是欲擒故纵，一口一个取消离婚，我就不会跟你计较太多，而让我平生生出了一丝厌恶。我没理他这般自我感觉良好的举动，转头在自己的微博里头继续更新着张凯和白莲之间的事。为了能够更好地激起网友们的愤怒，我还特地在上面增添了一条我和张凯离婚以及张凯大批量给白莲转账时的页面。本应是抱有吃瓜态度的人民群众，在看到这一幕后，顿时就有些不乐意了。我去，这是来真的呀！总觉得这个人好像有些熟悉，自己好像在哪见过，只不过现在都忘记了。不要怂啊，上去就是干，反正婚也离了。婆婆被判入狱后，倒是也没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还惯着她这坏毛病干什么？就是。要是这件事真的是按照真实事例所改编的，那我祝那2个狗腿子锁死到老，不是难道就没有人察觉这小三的不对劲吗？在经过某些网友的提醒后，白莲的身份很快被人扒了出来。学着她的模样，我也装模作样的在那条评论底下留言：嘘，这种事可不能聊。因为我的一句话，评论区又像是被炸了一样，大家疯狂对着这件事表露出自己的看法。不少人来到白莲微博底下公开留言，让白莲出面给大家一个解释。因为我这一件事，白莲她防他的很是彻底，她终于过上了自己梦寐以求万人关注的日子，却不想竟是以这样一种不入流的方式获得。在和张凯成功离婚之后，
我也直接低价变卖了自己名下的资产。升职加薪过后，公司让我去其他城市先历练学习一番，等到出师之后，可以选择再度回到现在的这座城市，继续享受自己荣华富贵。我没任何犹豫，直接同意了公司这项决定。在一个阳光明媚的午后，拉着然然便离开了生活了好几年的城市。因为我写的那些文章越发火了起来，不仅白莲被人唾弃，遭人辱骂，连带着张凯也被公司炒了鱿鱼，开始了自己忙碌又碌碌无为的人生。婆婆因为证据确凿虐待儿童，被判入了监狱，却无人对其感到在意。事情结束之后，我曾做了一个梦，在梦里我身穿一袭红衣，回眸轻笑，阳光洒在我的身上，温暖如春。重活一世，我终于是成功为自己报了仇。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大家有什么想说的、想吐槽的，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